军是捍卫国家的前线，是守护家园的先锋。对国家，我们事以至诚；对人民，我们视如己出。用毅力实践军人使命，用热忱维护人民福祉。我们挺身而出，绝不懈怠，无惧挑战，守护和平。民主果实得来不易，我们应当饮水思源，不忘先贤先烈所建立的稳固基石，在现有的基础上继续发展茁壮，传承建军使命，全力捍卫家园。